体会人间冷暖，看尽世间百态。欢迎您收听人生语录。一个人的品质和素养，往往能从细节中看出来。俗话说，民以食为天。吃饭这件事虽然很小，却是涉及到千家万户。一粥一饭纵然简单，却是任何家庭中的不可或缺。吃饭的日常，往往能让一个人卸下防备，暴露出他真实的修养和道德水平。真正善良的人从骨子里透出来令人舒服之感，连在吃饭时也是如此。人品不端、表里不一的人，纵然善于伪装，也会在吃饭这样的小事中暴露真容。不久前，台湾一位大学生近日在网络上发文称，自己家里本来是开工厂的，但因经营不善倒闭，家里就破产了。他努力打工赚钱，应付学费和家里负债，日子过得很艰难。有时碰上家里要还账时，他经常一周都只吃面包，即使想自己做饭减轻费用，无奈学校宿舍没法烧饭。但庆幸自己有2个好室友，他们每次只要看到我开始吃面包，就找各种理由跟我打赌，而且都会假装输掉请我吃饭。这位大学生还表示，为了省钱，经常去一家老旧、没有玻璃店面的牛排店吃面，因为这里的猪排铁板面只要50元，而且超级大份，还附汤、附饮料，很大一块猪排，像他这样一个大男生都可以吃得特别饱，简直一餐抵2餐。他还给室友大力推荐这家店，可是有一天，室友回来说那家的面根本没有他讲的那么实惠。等再次光顾那家店的时候，他问老板娘缘故，老板娘先是跟他道歉，希望他听了不要受伤。原来他第一次来店里吃面的时候，老板娘注意到他手上拿着一个坑坑巴巴的水壶，水壶要么是重要的人送的，舍不得扔，要么就是没钱买新的。而且他的背包、外套都很旧，脚上的一只布鞋还有点开口，而且他每次就只点那一种50元1碗的面。这位大学生说，听完老板娘的话，我整个人哭得稀里哗啦。除了老板娘默默帮助我让我很感动外，让我痛哭的另一个原因是，整个讲述过程中，老板娘不停向我道歉，说自己曾经也有过困苦的日子，所以真的很想帮助我，又怕伤到我的自尊，希望我能原谅她，不要因此就不来吃面了。我告诉老板娘，自己没有受伤，她不需要道歉，以后还会来买猪排铁板面，等有一天走上社会赚大钱了，一定要回来报答她。这个事情发布在网络上，获得热烈回响，许多网友纷纷留言，苦过才懂再苦的人，加油，让自己也能去帮助后面也在苦的孩子，让这份爱能延续下去。一个人是不是真的善良，从他吃饭时就能瞧出来，主要在于3点。1. 是否换位思考。现实里，一个人在吃饭时候的表现，就能看出他是否好相处。最基本的一点，就是看他是自私，还是会换位思考。懂得换位思考的人，你日后交往起来不累，不用天天迁就他，这类人相处起来舒服。举个例子，如果你在吃饭时，对方在点菜时会询问你的意见，或者帮你拿点纸巾，主动传递餐具给你，这些都说明对方眼里是有别人的。有别人的话，他就会考虑别人的所思所想。在日常交往里，你就不会被对方的自私气得发狂。这种人是比较有情商的人，交往起来不累。现实里，人和人相处，利用价值只是一个方面，关键还是看相处，是否相处愉快，能否处得下去。而在这个方面，人的个性就十分重要。一个过分自私，只知道饭桌上使唤别人的人，是不值得交往的。否则交往起来，
你会非常累。2. 吃饭时对待服务员的态度怎样？一个人对待服务员的态度，也能看出他是否善良。有时候吃饭会遇到一些小意外，上菜推迟，或是服务员不小心打碎了杯盏，弄洒了汤汁，又或者一个无心之举，给用餐的人带来一些小麻烦。而不善良的人，往往不会明白聚餐的意义，会更多的看到自己的利益被侵害，所以常常会为了维护自己的利益，而严厉斥责服务员与餐厅，即便服务员道歉也不原谅，让就餐的朋友与服务员都陷入一片混乱之中。这样的人其实会对别人的伤害很难释怀，往往更自我，容易对他人斤斤计较，也很难在自己受伤时有顾及大局的意愿。了不起的盖茨比中写道，每逢你想要批评任何人的时候，你要记住，这个世界上所有的人并不是个个都有过你拥有的那些优越条件。善良的人往往会在服务员的道歉中看到诚意，并选择原谅，因为他更希望的是能给予大家一个舒适的就餐环境，而不是因为一个插曲让客人不欢而散。善良的人更容易包容他人的过错，更容易原谅他人，更懂得顾全大局。3. 聊天的话题。现实里，有些人在吃饭的时候会闲聊很多有趣的话题，这很好，这是高质量的谈话。但是有些人就会疯狂八卦别人，讲别人坏话。假如呢，他们之前没有过节，却还疯狂地讲坏话，这就说明这个人人品不好，是需要远离的。举个例子，我之前的一个熟人，本来关系可以的，可以一起吃饭聊天，后来他生活不太好，怨气无处发泄，就经常在吃饭和聊天时发泄怨气。最主要的方法就是诅咒别人，希望别人倒霉，喜欢看别人笑话。这时候我就觉得他这个人有问题，不再来往了。现实里说人坏话是分情况和分寸的，两个人有过节，那很正常。但是如果没有过节，一个人反复高频率去说周围人的坏话，所有人的坏话，那就说明这个人心态有问题，嫉妒心和看热闹的情绪都很浓厚，属于是非中人，要远离。卡耐基在《人性的弱点》中写道，只为自己着想的人是无药可救的，他们是没有教养的人，无论他受过什么样的教育。善不善良，其实在一些很小的细节中展现得淋漓尽致。善良的人往往会在点餐时顾及身边的人，他们往往会对待服务员更宽容，即使自己受到了一些伤害，他们也会在最终永远愿意为真正的友情买单。如果你身边有能够照顾到身边的人，不会为一些小事斤斤计较，懂得礼尚往来，能够诚心对待朋友，请用心珍惜。人生路上遇到善良的人，请用善意回馈他的付出，如此你便能收获一份真诚的感情。感谢您的收听，下期再会。